大批人马上山找野菜呀！我们今天找这个野菜长在悬崖边上，但是它特别的美味。走，这个东西就喜欢长在那种悬崖边上面，有点危险，但是很香。这边已经发现了，有是有了，但是确实还很小啊。给你们看一下，你们认识一下，然后下次可以自己去找。这个学名叫葛葱，我们这边呢叫天蒜。我看东北那边呢把它叫做野山葱，包烤肉，然后下火锅都很好吃。它有一点点辣味，然后带甜味，就是跟蒜的味道差不多，很香很香。我发现这个东西，然后跟这个东西都是长在一起的，这两种都可以吃，而且都很好吃。如果你们看到这个天蒜呢，你们就看一下旁边有没有这个大叶碎米荠，这边有3颗，像这种颜色呢就还是比较嫩的，它慢慢呢就会变成绿色。吃点野菜不容易啊，都是这样一颗一颗的掐回去的。这种山路实在是太难走了，要全部要从这个大山里面爬，那鞋子里面经常就是满满的，开始扎我的脚了。哇，这个石头上面好多呀，都太小了。这样看过来，这是满满的一整片。最后把这些采了，我们就回家了。这边又发现了好大一片，这个好。